要宣传防疫，也要宣传灯会，是因为高雄疫情还是蛮严峻的。但是呢，来看看新乐街过年市集依旧照办，摊贩是以准三级的规格来防堵疫情破口。至于台南，在春节假期的前两天，市府就估计涌入30万游客，因此知名的国华街还有小吃都出现了排队人潮。但是很多人不内用改外带，业者呢也在店内寄出了隔板，希望呢减少桌数，拉开距离。做好防疫。无啦，这本来防疫，这本来就是爱啊，系啊。新乐街市集在疫情升温下依然照办，老板在摊位前架好先前三级警戒时用的透明塑胶围篱，就怕防疫有破口。也还蛮担心疫情会影响新乐街。市集进出要十连制，实行单一出入口，禁止边走边吃和试吃，但就有学生脱下口罩大快朵颐。新乐街市集共有上百摊，受到疫情冲击，游客少了许多。尽管有摊贩也把过年的备料减半，但也希望做好防疫来冲业绩。镜头往北走，来到台南国华小吃街，除夕的生意实在很不赖。还行哎。白天小吃摊没休息，迎来不少返乡过年的游客。不少摊位前民众大排长龙，但大家几乎都改为外带。有些摊贩也把隔板摆出来。年假人潮会比较多一点啊，生意还 OK 啦，超了三四成啊，躲着这隔板，大家都安全一点啊。摊贩生意平均来说掉了3到4成，而阿唐咸粥更惨，难得座位比较松，店门口也没人排队，还真的是难得一见。影响很大，影响很大，大概少了一半以上。业者减少桌数，拉开用餐的间距。台南在过年假期头两天已经涌入了30万的游客，小吃摊贩顾生意也要拼防疫堵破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